现场可以可以吗发动，可以花动啊，对，可以吗？这很过瘾，很过瘾，这种车啊，真的可以啊！叶师傅都戴着墨镜，我都不知道他的眼神是。因为他今天化妆啊，哦，没画好，眼线没画好，哦，歪掉了，歪掉了。哇塞！太震撼了！哇！太帅了，太帅了！他应该要不要来试试看啊！哇，霸气十足。好，可以了，可以了，此处不宜久留啊。觉得。好，大家多多包涵，多多包涵。唯一的缺点，密闭空间，对不宜不要在室内发动。对，太久，可是那声音很过瘾，很过瘾。好的，所以呢，刚才有没有感受到那个震撼感，对不对？对，都有。是，现在还好吗？这 PM 2.5有没有？好，大家忍受一下，等一下去运动一下，排解一下。好，那 Daniel 是跟我们来分享一下，就是这一次我们的特展，好像也要请哈林哥一起来分享这次的感动之处，对不对？因为哈林哥这2-3年来帮我们百富做这个手工探索达人的这个旅游，当然我们的发言人。那其实哈林哥现在是我们台湾娱乐圈这个讲到手工达人，你大概真的是第1名。哎，所以我们想是他们第1名啊！您是手工达人观察家，对。所以我们想要请问哈林哥，我们这次是真的把我们这些手工达人大家聚集在一起，把他们的作品在一个地方，然后我们巡回全台湾各个城市这样一个特展。您觉得这个想法怎么样？我觉得这想法，这个从某一个角度来讲啊，就是偷工减料。你看，像我每一个地方到处跑，不一样的地方，可是那个回忆是，就是那种有甘甜，然后有一点点辛苦，啊，就是酸甜苦辣交集。那可是对于这个很多的这个来参展的朋友、看展览的朋友，对他们来讲，虽然少了过程，可是多了方便。他一次就可以品尝到所有这个我们预备、准备好给他们的内容。是啊，对，就不用花太多时间。现在人，可是我希望啊，虽然你在短短的这个展览的这个时间里面看到这么多内容，可是我可以让大家感受到手工那种珍贵、那种孤独可是快乐的过程。是因为其实我觉得呢，这个呢，手工达人的观察员也不是每个人都可以当的，所以我们这些市井小民其实就到我们这个工作室里面来一窥究竟就可以了。不过呢 ，Daniel， 听说我们这次的展览里头，工作室也有一些小秘密，对不对？各位媒体朋友，我们现在看到的是小叶老师平常工作改车的地方。对。那其实我们有个小事，这就是真正我们接下来从台中4月开始展览的其中一个展览室。是。那这个东西其实有一个小巧思，就是小叶老师可能没办法每一天在现场帮我们解说，但是我们运用一点点的这个小技巧，请哈林老师、哈林哥来帮我们体验一下。你看到那个 spotlight 有没有？那个扳手，你说扳手，你可以移架过去，摸一下那个扳手。哎呦，会发生什么事呢？就摸一下，哎，对，这个就是我们等一下，接下来我们展览的时候哈，就会有一些这样子的一个小巧。我现在开始了，来试试看。对，请摸。哎，手工的世界，我觉得最重要就是这小叶老师的声音，毕竟是不存在的。所以叶师傅是你在后面拿麦克风讲，不是希望吗？能尽量，而且躲在后面的小靠近心目中这互动装置哈。对，所以呢，现场去参观的这些朋友们，他们看到这些工具，当然我们给一些暗示啊，不是每个东西都可以摸，但是呢，摸到一些地方的时候，那里又有没错的地方，这时候呢，就会产生有个小声音，然后老师会跟他说：“哎，我们今天他就很多时候在做手工的重要的精神是什么？他觉得手工的要跟我们分享的这个重点，所以呢，这就是一个我们做一个小巧思。所以所有的这个展览室都有这样的互动的装置，让我们去观赏的时候，可以呢更近距离、更容易，然后深度的了解，对不对？上面不会有那种恶作剧的，一碰有电什么的。触电是吗？你还真的回答我，算了，愚人节过了。好了，那我觉得这次的特展一定非常精彩，我们也请 Daniel 呢来跟我们分享我们的展期的一些资讯。所以今天我们在记者会放的是其中的一个展览室，就像刚刚 David 所说的，我们还有很多的我们的台湾的手工达人、手工职人，我们有这个古董修复，我们有老爷车的修复，我们有手工吉他，这个是
邓丽斯老师是哈林哥的这个最好的这个手工制型师啊。对。那我们也有这个棒球手套，所以呢，我们有一个很完整的一个展览的一个特区。4月13号，从台中市的草悟道开始我们的第一站。5月移师回到我们台北，接下来的6月台南、高雄，最后在新竹到8月，所以是个将近5个月的一个手工巡回的展览特展，就像刚刚哈林哥说的，真是方便。我们平常要去找这些手工达人，他们在各个城市、各个地方，但是我们在一个地方一个展览区，让所有的朋友们都能够体验手工的珍贵，当然还有手工威士忌，它的美好，百富威士忌。